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始。周深作为一名歌手，从当初的不见经名的 B 站 UP 主卡布勒，到如今火遍各大平台，可以说周深用自己的实力和唱功让大家认识了他。除了不俗的歌唱功底，周深也是一位实力宠粉的艺人。近期周深参加某平台直播盛典活动，活动过后呢，周深再次登上热搜，一时间周深的蓝纱变蓝了，话题讨论度猛增。乍一看这个热搜，可能有些网友会有不解，蓝纱是什么呢？蓝纱变蓝不是很正常的吗？这有什么好让上热搜的呢？不熟悉周深的网友呢，可能不太理解这个热搜的内涵。但是周深的粉丝生米们对于蓝纱绝对是不会陌生的。这其中还有一段小故事，这要从周深的话筒蓝鲸说起了。蓝鲸是粉丝送给周深的一个麦克风，很长的一段时间周深都是在用这个麦克风，在不少的公开节目中呢，周深都是拿蓝鲸这个话筒唱歌的，可以说非常的宠粉了。前段时间周深发现了一个麦克风头，那就非常适合他嘛。为此呢，周深给他取名字叫做蓝纱。当时周深还表示，如果找到适合的蓝鲸的麦克风头，一定要把它染成蓝色，安放在蓝鲸的身上，因为蓝色是周深的应援色。周深表示，这样以后拿着蓝纱和蓝鲸，就仿佛是自己和生米一起战斗了。在这次直播盛典当中，有粉丝发现了周深的蓝纱变蓝了，蓝纱和蓝鲸合体了。原来呀，周深从来都没有忘记当时的承诺，真的把蓝鲸和蓝纱合体了。粉丝激动的心情难以言表，于是周深的蓝纱变蓝了，刷上了热搜。一时间呢，生米集体狂欢，这种双向头的喜欢和守护怎能够不让粉丝们激动呢？除了蓝纱和蓝鲸合体，这次周深在直播盛典现场唱的歌也是让粉丝心动。这次周深唱了两首歌，一首是《和光同尘》，一首是《有可能的夜晚》，听得太入耳了，如同是一阵微风清风拂去了所有的不快和伤感，如同是一缕灿烂的阳光驱散了所有的阴霾，这就是深深带来的音乐的力量。有可能的夜晚这首歌小编特别的喜欢，就像它包含的寓意，像周深说的，不能够亲口跟你说晚安，那就唱给你听吧，这一刻一切尽在不言中，音乐代替了所有的话语，不需要去表达。周深把对于生米的情感全部都包含在了歌曲里面，电影浅唱当中有着积极向上的力量，太爱这个男人了，他太优秀太棒了。那一刻呢，有点词穷，有点失措，只是呢，忍不住由衷的感叹自己，感叹自己多么的有眼光，才能够喜欢这么一个宝藏的你。有幸遇见，没有错过，这就是上天最好的安排。尤其是最后一句“有你我在”，那一刻竟然感动得泪目了，情难自已啊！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感同身受呢？而和光同尘这首歌小编可以说是单曲循环了很多遍了，但看到周深的舞台的现场表演还是深深的震撼住了。和光同尘，有光才有梦，太多的人从你那里获得了太多光了，暖暖的被治愈着，照亮着前行方向。感觉周深不只会唱歌，还非常会选歌，他在不同的舞台上总能够给我们带来惊喜和感动，既能够演唱出 My Heart Will Go On 这种经典的歌曲，还能够演唱不老的爸爸这样魔性的歌曲，同时达拉崩巴这种欢快的曲风又能够和画卷这样的一个古风同台演绎。在不同的舞台呢，肖战总能够给我们不一样的，就像是绽放之夜盛典晚会上选的这两首歌吧。无限可能的夜晚，请相信光的力量，请相信梦想的力量，和光同行，不为盛名而来，不为低谷而去，愿岁月温柔以待，未来一起同行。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你喜欢我们频道的话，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